和，我是小爱。哦，公益季开演了！哎呀，老人家，你没事吧？你撞了我爷爷啊！我没有啊，你还狡辩。谢谢。他撞了你，你怎么还谢他？是我自己不小心摔倒的，是他扶我起来的，你别冤枉好人。哦，这样啊。仁以有德，善以行远。